来看桃园机场第三航海北登机笼厅，12月初1开始试营运，今仔耶诞节正式启用。总统赖清德、行政院长杜英泰甲交通部长陈世凯拢出席启用仪式。第三航海按说民国116年会全部完工启用。第一项目标呢，就是第三航站，我们一定要如期在2027年完工。今天北廊厅我们正式启用。我们主体航厦的最后一根，就是钢构屋顶的最后一根弧梁，在12月29号就要安装。那我希望我们在2027年第三航站都能够顺利完工。交通部长陈世凯嘛表示讲，第三航海北登机笼厅今仔正式启用，是送予各人的耶诞礼物。试营运的时间已经服务25000个旅客，满意度是拢真高。伫民国132年，第三航海全部完工来启用。未来唔若要服务咱国内民众，嘛望讲会当来乘坐国际旅客专机，真重要的机场。未来桃园机场3个航厦一档计共是当来服务8200万的旅客。